好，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是93年学测第五题。对，那他说 "as the tallest building in the world"。好，那他是怎样？他说啊，这个是一个世界上最高的高楼，那是谁呢？那我们就知道啊，台北 101，就是台北101 has become a new。那这边要填一个名词 "of Taipei City"。对，那这一个当然现在啊，台北 101 已经被啊，杜拜塔给超越了。对，那可是没关系，那时候曾经有2年的时间，台北 101 都是什么世界上最高的一个楼层。好，那这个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如果你是一个很高的高楼，那你就变成这个什么？这个楼房几乎你就变成这个地方的地标了嘛？为什么？因为大家抬头起来都可以看到你啊。OK，好，那所以我们这一题的话，就是可能就是要写说地标或是一个很显著的地方。好，那我这一边的话，哪一个有地标的概念？就是这一个 D landmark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为止，谢谢大家。